这20年没干的水果，这里面的鱼肯定好吃啊！肯定好吃啦！我朋友他们说煮这个鱼，姜这些都不要放，清水煮就可以了。啊，那老雷搞到鱼了没有？哪里搞到？鱼鳞都没搞到一个，这里像个树林一样的，我网都放不下去，还搞鱼？新网就搞成这个样子了。对呀，你看新网都搞成这个样子了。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怎么吃嘞？吃白米饭。有菜，搞2碗手撕鱼来。啊，下饭的菜我肯定有的，是吧？看一下你的鱼的，你放心，我这个鱼下饭老香了。这鱼好吃，温2头就可以干1碗饭，韧性十足，肉质紧实啊，又没什么刺，里面又搞得干净，不咸又不淡，这个鱼好吃。强子，你这鱼什么鱼做的？我们用的都是大水沟的鲮鱼做的，而且是去头去尾去内脏，配上地道的湖南火贝工艺，吃起来不苦不腥嘛，而且没有任何小刺感，难怪这么好吃，嘿，好吃就行了。这鱼好吃，我还要多试2条的。这个鱼不错，香，我一吃就能吃出来这是水库里面的鱼，肉质紧实，非常鲜，没有任何腥味。下次跟我女朋友约会，我也带上2罐给她尝尝，好吃。肯定好吃，我们每天都是拿这个鱼下饭下酒的，非常的方便，开盖即食。虽然说这个水库的鱼啊养了20年，但跟我这个鱼啊真的没有比。真的说实话，像我们在外面搞这个水库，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用上我们这个鱼仔，真的2条鱼可以搞1碗饭了。这个肉质你看又紧实，肚子里面都是干干净净的。像有的兄弟们，你们回家不想煮菜了是不是？一不知道什么下酒的，整上一张，下个酒下个饭，下个零食都是非常好吃的。好吃，真的好吃。但是这鱼要多搞2罐鱼给我这个有的，吃饱喝足，还要挖紧吃法，把它口子挖大一点，争取今天1天把它放干下去，让这个20年没干的水库的大鱼争取早日重见天日。